朋友们，大家，今天我们来维修一台冰箱。这个冰箱的话，经过检测是内漏，这个玻璃我已经拿掉了。现在的话要开背才能把它维修好。内漏的话，一般都是回气管或者是冷藏室这一节有问题。这个的话，现在我们就开背维修。这个的后背已经开好了，后背之后，我们现在就进行打压，然后呢找出漏点，再把它补好这个仪了。现在我们开始打压，看哪个地方漏，把它挖开。漏点已经找到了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开背了之后，顺着这条回气管走，这个是经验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地方不断的冒泡，我们只要把这一节给它补好就可以了。漏的还挺大的，现在我们就把它接回来。找出掉漏点后，我们就要把整节最少要到这个地方，很光亮的地方。这一节的话，腐蚀的话，应该其他地方还有砂岩的，就是你就算把这个地方补好了，它也用不住，会反空。所以说，干脆我们就把这个地方这一节新的管，给它直接接到这个压缩机底下去。已经焊接好了，这个是铝管来的，这个是6的铝管，这个是8的铝管，把它焊接起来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焊了之后，等一下我再用这个热缩管把它套住，这样就更耐用了。这一节我已经套住了，这个地方是铜管，这个是铝管，把它对接起来，焊补，把它烧焊就可以了，很简单的。做这一行的话，你这个必须要学会，铝和铝的话，把它焊起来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就把它恢复，把它管道恢复，这里包一节那个热缩管，这个毛细给它恢复，这样就比较耐用了。很简单吧？现在我们就把它恢复，然后呢，去除一下水分，在里面这个系统应该有水分进去的，去除一下水分，然后呢，抽真空加氟，这个冰箱就会修好。如果想看怎么去除水分的话，还有什么加血种的话，我以前的视频有，大家可以翻看一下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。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给我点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